平身。眾卿家，有何本章可對孤王奏上？陳州我主，德妃歸天都已滿一載，按照宮廷嘅規例，主上應該再立西宮娘娘喎。再立西宮？老太傅，一則國土未寧，二來有朝陽相伴，所以孤家暫時亦未有再立西宮之上。主上，三宮六院例規不能空缺，太傅言之有理，求主上細參詳。這個主上，問一次。王姓賢良，真福上，我即入宮多年就冇生養，終至宜早不宜遲，帝院民間同一樣，正喜朝陽無悼念，何妨選美入宮場，入宮場。